为着你是不是弄错了？好像我没有点这个包，又爱又胖又叫葡萄牙，虽说有点可爱肥大。小姐你是谁家的同胞？请你靠边坐坐好不好？刚到电视真的看不到你说的话莫名其妙。你现在哪里？我每天都在想你，想念你身旁空气，想念你坏坏眼睛。你现在哪里？我每天都在回忆，回忆高潮的相遇，回忆悲伤的结局。哥，你在哪里？我想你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不可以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别伤心，小姐。